那我们新增的本土病例新增37例，那里面居隔阳性的13例，那境外另外境外移入的2例，死亡个案2例，那结隔也达到79.3%。那这些确定的病例里面居住的县市台北市18例，新北市11例，桃园市彰化县各3例，宜兰县2例。那个案数还是就是持续的在降低哈。那在北龙的方面哈，大概也把它整理一下了，大概这几天整个的采检的数目，然后跟里面有检验到阳性的，大家可以注意到我们这几天大概第一市场我们总共检验筛检的5109人，那那个第二市场2658人，那淮南市场采验的3572人，那这里面大家看到的数字有一些不太一样，因为这里面有一些是旧案，就旧案又被查出来的，又被验出来的，所以实际的新增的个案数是以这张红色的为主，橙红色的为主，所以第一市场它现在到目前为止它总共的确诊的案例数是96案，第二市场是23案，淮南市场的确诊数是110案。好，这里面就是在第一市场跟我们的数目差了4个，这是以前确诊的，那淮南市场这也差了4个，这也是以前确诊的。好，所以这两天大家都非常辛苦的筛检，那大致上看到这外围的，其实在外围的筛检的是比想象中要来的好，相对的是相对没有那么多，好，那这也是一个比较好的现象，虽然现在找出来一些的个案，那但是呢就可以慢慢把这个传播链把它再阻断，那最重要是接下来把这几天发现出来的这个这50案40几案能够把这个框列能够确实隔离的能够确实，那就可以走向一个比较好的方向。